阿姨，菲菲，今天中午啊，我们都出去吃，然后你和小徐阿姨都一起去啊。哎呦，在家吃呗，我去买菜烧一会不就好了吗？啊，今天必须要出去吃，听为什我的，么必须要出去吃？听我的，听我的啊！好吧啊，不说了，要不然呢，老是这么辛苦，今天早上给我们做这么多早饭，这很适合你的减脂早餐。晚说了。这个已经不好意思一干2碗馄饨了。今天我们去那个体验一下那个古代宫廷的宫宴，哇，我们需要变装的。我们都要吗？我们先去化个妆，然后穿一下那个古装。不会吧？真的吗？真的。太好吃了！我们说喊上小徐阿姨一起。我还没穿过古装呢。还没穿过是吧？没穿过。今天刚好我们多拍一拍照片。哎，搞一搞，叔叔来，阿姨我们一起，叔叔来。小徐阿姨，今天中午啊，我们不在家吃了，我们今天去体验那个古代宫廷盛宴。哦，这去先穿一下古装，然后去吃饭，特别有趣。啊，菲菲，我家行吗？哎呦，阿姨的气质，这身材也好绝！我天哪！有什么？抱一下，抱一下，抱一下！哎呀呀呀呀！阿姨跟阿姨关系好，我们走吧。这几个鞋，来。应该打个伞嘛。伞我带伞了。你好，今天是有预约吗？哎，我约过了啊。好的，我约过了。这边给您核销一下门票。好了啊。好了。这是我们的化妆区。化妆区在这里是吧？换装区，挑衣服了。彩东都不知道挑哪个时候了。但是绿颜色啊，不要绿颜色了。他帮我选的吗？推荐这一哦，这一套是吧？哦，这套上身非常好。那就这，我就这个，我这个就这个红的。小妹啊，其实我跟小妹应该都适合唐装，因为有点胖。走吧，我们来，这换的。先给你们。小徐阿姨选哪个？这个吧？那你那你喜欢你就拿。菲菲，看一下我好不好看呀？好看。我们俩差不多大，就应该穿这样色的。哎，你怎么不是啊？嘿，我马就是。阿姨，好看。我再换一个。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坐。我现在才看到一下我。小徐阿姨，我还没看你化过妆呢。我自己我很少化，不过我以前化过，我结婚的时候化过的，真不好看。哎，你们看一下，我们也准备好了。那我们现在准备化妆啦。好的呀。阿姨好好看哦。好看吗？哦，他素的话就可以 P 一下是吧？变完的。居然冲个唐装拍个照片，那今天终于圆我梦了。阿姨本来准备带你去那个拍那个簪花的那个写真呢，但想的太热了，还是过段时间，等秋天的时候我们一起去。今天已经拍了呀，我就不想拍了呀。菲菲看好不好看？好看，特别好看。好看哦，阿姨，还可以。好了，哎，好了。哎，好看，也好看，人也耐不住打扮，真的好看哎，好看。啊，还没过来。没事，一块见了吧？他过来说一声就行了。哇，阿姨快进来。哦，还是很不错的。都坐这，阿姨坐这吧。你看，我基本上都是这样子的。对了，对吧？这样笨的不能给人家看到。我在古代肯定不是那啥，大家会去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，我是那女汉子。马上就开始了吧？公元693年。哇，好有氛围感。他们俩都现在还不来啊？他没有来。你问哪个来了？他竟然没来，快点来。你搞那个。狮子头的嘛。来，我们尝一下。我尝了啊。这个馄饨也挺好吃的。挺好吃的。那下次给你煮呗。皮特别薄，你看。这就是鹅肝，葫芦鹅肝。啊，葫芦里面是鹅肝啊。这个挺好吃的。哪个？这个了。这丸子。狮子头对吧？我来研究一下，下次给你煮。哎，你是来学习的吗？来享受一下。哎，我都要去出去饭，我肯定会学个菜回家。那本来背起一点点。这个图案弄下来好看。错过了很多了。还好20分钟。
吃一个菜都好有仪式感呀。谢谢。给这位大人呈上我们的传声柱，大家稍等啊。带花的诗句是吗？哎，没错，只要做出含花带花的诗句就可以了。人间四月芳菲尽，山寺桃花始盛开。哎呀，大人，如此才华横溢，莫不是那诗仙转世？来，这边还有没有哪位大人想要一试呢？耶，我也真看到哎呀，大人真是壮言之词啊！哎呀，这大唐果然是文化鼎盛，文人墨客更是比比皆是啊！看来这吟诗作赋是难。铜壶啊！哪位大人想？我偷阿用来写，阿用来写。来接。哎呀，这一件差一点点的可惜，再来。哎，稍快一点，来，大人请。哎，好准头啊！哎呀，这个大人不仅长得漂亮，也是十分的有实力啊！大人您在。啊，谢谢。这边这样喝啊？对。来，我们几个干一杯来，茶带酒啊。多了，吃不下去了。哎，阿姨，这个还挺好看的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今天从早上吃到现在。哎呦，明天开始减肥，真要减肥了，烦死了！明天早上不吃了。没有人救救我！